随着春节临近，狗年央视春晚正在逐步揭开神秘面纱。1月25日，有媒体得到消息称，刘德华或将6度与春晚结缘，在舞台上独唱一首新年歌曲。据了解，今年央视春晚的首次联排将于2月初开始，目前刘德华正在紧张的准备中。据了解，当今年接到央视春晚邀请时，刘德华就非常重视，历经层层选拔，终于脱颖而出，目前正在紧张的迎接第一次春晚联排的到来。至于华仔此次演唱的曲目，目前仍处于保密状态。